中国军人铁骨铮铮场面。Number one。Number two. 不止一步一句却相似，台下人急忙着提名，不曾认台上就像是小娃娃，你们错了，其他人都到哪儿了？此番诀别却为难，一身雨洗雨洗泪。Number three。Number four。可是不管怎样也改变不了我的中国心。有种虽然常在身。心依然是中国心，我的祖国想造一个国度，先走一步啦，我是中国兵，长江长城黄山黄河在我心中中坚定，无论何时无论长江长城黄山黄河在我心中中坚定。 Number four。是你撤回去，不让他杀了他。于浩明，绝不会为了自己的爹娘就放弃安危的。哥的好，是我的儿子。我于哲明，这条老命换这么多鬼子，值了。是咱山西的汉子，是个顶天立地的中国人。开吧！我说好人生别哭。闹完。Number five。Number seven。Thank you.
Number 6. 进攻！Number 7. 一切老像中国音，长江长城黄山黄河在我心中中间记，无论何时无论何地心中已扬起，长江Number 8. Number 9. 五歌声四方，安倍此举引见雪落凝寒霜，难舍一段过往，远行要何妨，与你魂归之处便是苍茫。Number 10. 在讨论的时候，邓司令员、甘主任、杜主任等都一致地认为，至少给他评一等功。特等功，必须授予特等功，一等功是远远不够的。长任期。可是不管怎样也改变不了我的中国心。中虽然常在身，
心依然是中国心。我的祖国深造一片国土，一切都是中国。长江长城，黄山黄河，在我心中中坚定。无论何时，无论何地。Number ten。凡诀别却为难，一生与君齐为一下燃。与君共饮这杯中冷暖，西风彻夜回吹不断，紫衣飘灯看见千雾阑珊。长饮酒，我说何人善别苦，闹乱可不想和他一起说。Number ten， 给我跪下磕个响头。是可杀，不可辱。盘点中国人铁骨铮铮场面。场面一：长枪策马平天下，此番诀别却为难。一身玉玺玉玺，泪眼已潸然。与君共饮。你已经失败了。西风彻夜回忆吹不断，嘴里吊灯看见切雾阑珊。白下一曲离乱，出歌生死法，我会坚守自己的阵地，直到最后一刻。Number ten， 吹吹不断，嘴里挑灯看见千雾阑珊。场面二，给我跪下磕个响头。是可杀，不可辱。一身玉玺玉玺，泪眼已潸然。你就跪下吧，保命要紧。区区一条小命，有什么可惜的？大家都看到了吧？这是和帝国作对的后果。你们谁还想要骨气？Number ten。Number ten， 嘴里挑灯看见千雾阑珊，埋下一曲离乱，出歌声四方。
枪策马平天下，此番诀别却为难，一身玉玺玉玺泪眼潸然。与君共饮这杯中冷暖，西风彻夜回忆吹不断，嘴里挑灯看剑切勿阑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内容，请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